铁氟龙不沾锅可说是现代主夫主妇们的厨房好帮手，但是这个帮手靠谱吗？有人说铁氟龙不沾锅不安全，你认为它一无毒，二有毒会致癌，三正确使用没问题，四正确使用可能安全，但是不敢保证。答案是四，不敢保证。你猜对了吗？不粘锅表面的涂层铁氟龙是一种防油防水又耐高温的高分子聚合物，正常使用时可能无毒，但是当温度超过260°C 时，材质会裂化，甚至热裂解释出含氟的毒素。不能使用金属的锅盏与钢丝笼，否则一旦刮伤，根据澳洲的研究会释出数百万颗塑胶微粒，让我们吃下肚。而且铁氟龙在生产的时候可能会使用含氟物质当作反应助剂，过去使用的含氟物质叫 PFOA， 不但会污染工厂附近的环境，也可能会残留在铁氟龙里，在正常的烹饪温度就会释出，威胁使用者的健康。因为有许多研究指出TFOA 与许多疾病有关，所以美国在2015年就已经禁用了。这之后所生产的不粘锅含有 PFOA 的可能性就大大降低了。但是这样我们就能安心拥抱不粘锅了吗 ？No， 新发明的含氟物质 JINX 取代了 PFOA 的位置，但随后马上又被美国环保署踢爆，这小子其实并没有比 PFOA 更安全。PFOA、JINX 都是属于 PFAS 的化学物质家族，这个家族堪称是化学界的黑帮，个个都不是善类。日后我们会专门来介绍这个黑帮家族。使用铁氟龙不粘锅是否安全，没人能保证，但是它的制造、毁损、废弃每一个环节都可能会产生污染，所以我们还继续要拥抱它吗？科技应始终以安全无毒为优先，否则如果无法让大家安心吃顿饭，再酷炫方便也没有存在价值，不是吗？